打开清料口，清除剩余物料，机器可点动辅助出余料，注意安全。拆下硅胶连接圈上的紧固带，按顺序卸下紧固螺丝，卸下裸杆，打开法兰，取出裸杆芯，清洗表面杂物和灰尘。第二步，用1/1000配比洗洁精清水清洗提升机表面。第三步，用清水清洗提升机表面。第四步，用75%浓度医用酒精清洗提升机表面。清洗光电眼，清洗完毕后，按步骤装回机器各部件。提升机清洗工作完成，谢谢观看。